个车子，我们走。这个可以啊，你跟他定吧。这位，这位，这位，我还等你一分钟来了，一杯脱脱了。这位啊，小姐，到两房厢。我解放前我才认识来跟他一起的，解放前你在一起的，那是他因为搞这个专业的，我原来有工作的，不吹喇叭的，他从小就是别的工作就没干过，就是吹，一下吹到80岁才来吹。我们住得很近了。上海芦苇区，他住在我后面，很近，所以今天我要到他家里去了，对吧？他也到我家里来了，所以我们很熟的，是这样情况。文化大革命靠他搞了惨了，你大概情况晓得？哎，他搞了很惨，因为他后来搞这个专业嘛，上海乐团嘛，啊，因为告他有什么问题啊什么，他我们好几年没看到，哎，好几年没看到。他文化的慢慢搞了蛮厉害，哎，蛮厉害。外地也去过，后来我有一个好几年没有碰到了，晓得他到外地去了，碰不到了，啊，碰不到。现在我不敢相信，不愿意相信，过去了就过去了，还是想你将来。我知道一个人的生命有限的是吧，但是你总想朝前看，不要朝后看，后看有很多不愉快的事情啊，你说是吧？我们心里背后什么有很多事情，我根本跟你不想。异国他乡，老爷叔第一次敞开心扉。有个女孩子，她比我大1岁，她偏偏的这个人呢，她挺欢喜我，对吧？一曲曲，一段段，诉说着失落的爱情和远去的青春。其实那个时候走了就好了，我就好。
饭店老爷叔重返青春，纪录片编辑室正在播出。爵士乐队，我全程陪同，那个是我的荣幸。你们反正开心就好，解决什么问题？因为我毕竟在这里，自我感觉就是比较熟悉一点。我说放心，我何以回来每个人签名，所以你们一定要答应我，给我每个人签名。这里只要你一个人签名就可以了，就叫这个老头子签名。坚决不能住在这里。我也是这样子的，我看你们这样子。我也要回上海养老了。住在这里，天天待在家里，那是肯定不行。肯定不行的，这种事我看你们都是这样的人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到你们这个年龄还这么放得开、看得开，能玩音乐，想是想，就是肯定是，就是，哎。其实我们心里背后什么，有很多事情，我根本跟你不想。好像这个大自然会有这个规律，慢慢的会给你解决的。你不要去过多去。上海人说出到脚的时候，哎，船到桥头，哎，是一个。可以啊，问一下，大家都坐好了，就是行吗？舒服吗？行行，可以，没问题。有些言行就早就会出来。就是你们在这个精神方面，或者是感觉上面，就是弹这个音乐的时候，到底是内心深处是什么感受的？来，老头子描述一下。嗯，好比讲啊，我们最近有在这回音乐会有一个。就当我们年轻的时候，我一样，你看吧，当我们那时候年轻的时候，我就是想到，哎呦，我那个时候，我也谈过爱情啊，是吗？我也这个什么，我那什么很好啊，我这个时候就闭上眼睛，根据乐曲的内容，就可以会想到，他这个心情会两样，对，就这想问这。这通就是这个地方。Okay. I think they have to take some blood at the emergency room. So I'm going to call them to take some blood if it's an infection or a thrombosis. 对对对，哎，那个你跟他说，我肯定主要是十号我要在台上演奏。那就是十号没事情没事，十号演奏好就可以了。就在台上不要这样缺钱，关键是不是缺钱，不要缺钱，这个缺哪哈？啊，给我就给我一个钟头。这是帮到我，一个小时挣的不了。那你到台上一个小时，哎，我缺钱就可以了。Yeah, I'm我想你们都不要走，咱们就这样吹，吹吹大牛。你说过，每当你演奏《When We Were Young》这首曲子的时候，想到的那个女孩，开始的跟音乐有关系吗？没关系。意思就是，有个女孩子，她比我大一岁。他偏偏的这个人呢，他挺欢喜我，是吧？我生小，他家里呢，这个难为情了，没关系，反正在国外说没关系，就这样嘛，我们俩就好。可惜的就是没有缘分，这是没办法啊。这个国民党要退到台湾去了，是吧？他们一看国民党在那什么，他们都跟国民党有联系的，这是吧？他们也走了。我告诉你说，我爸爸说了，现在给你一张飞机票，你假如要去的话就去，不去的话你撕掉还可以。我就想着这不是姻缘，
你知道吗？就走了，就这样分手了。好，走了你会想他？想啊。他哭了没有？哭啊，哭，但是他就是你现在走，你不走我就把机票撕他，我跟机票也不要撕，你让我考虑考虑，我讲你得安排吧，这不是姻缘，你知道吗？就走了，就这样分手了。